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创建这个 function calling， 也叫 tools。好，我们创建一个 tools 包。好，在这个 tools 包下面呢，我们创建一个叫做 calculator tools 的这样的一个类。然后在这个类的上面呢，我们添加一个注解，叫做 component， 让应用程序启动的时候呢，让它自动注入在我们的 Spring 上下文当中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写一个 @to 这样的一个工具哈。好，然后这个方法呢，它既可以是公有的，也可以是私有的，它既可以是静态的，又可以是非静态的，总之它非常灵活。那么我们呢，就用这种方式呢，创建两个方法，我们直接把它粘过来就可以了。我们在这个工具定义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这个工具的类名也好，方法名也好，一定要描述的足够清晰，这样的话呢，大语言模型在看到它的时候呢，就能够通过 sum 这个方法名一眼就知道，哎，这是一个加法运算。然后呢，通过 square root 这个方法名一眼就能看出来，这是一个平方根的运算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 calculator tools 呢配置到我们的大语言模型的整个的智能体当中。所以呢，我们找到刚才的这个 assistant 里面的 separate chat assistant， 然后呢，在这个 separate chat assistant 当中呢，我们直接呢就配置 tools。 好，那么这个 tools 呢名字就叫做 calculator tools， 当然了，作为bin 对象的名字它应该是小写的。好，所以这个呢就是配置工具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对刚才的这个测试类呢进行一个执行。好，我们来右键运行一下。好，我们会发现呢，这两个方法呢已经被成功的调用了。那这个结果对不对呢？肯定是对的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我们算出来的这个6897064865，6897064865.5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看一看我们的聊天记忆啊。聊天记忆呢是2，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里面的细节。好，那么首先呢，前面这个部分，呢是刚才我们添加工具之前的这个第一轮绘画，对不对？它算的不太对啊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又给它发起了第二轮绘画，就是我们添加工具之后又给它发起了一个绘画。发起完绘画之后呢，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它就调用了 to execution request， 也就是说它请求了工具的执行。然后在工具执行的过程当中呢，每一个工具方法呢，那么在我们的 Launch4j 的内部呢，都会给它们生成一个唯一的 ID。然后呢，这个方法的名字叫什么呢？叫 sum。那么这个方法有几个参数呢？有2个参数，一个是 arg0， 一个是 arg1。那么这2个参数我们传了什么值呢？一个是1，一个是2。这样的话呢，其实我们就相当于给工具呢提供了参数，然后工具呢就被调用了。那当然了，是谁调用的工具呢？其实是大语言模型调用的工具。所以首先是用户把问题发送给大语言模型，大语言模型分析能不能调用工具，如果能调用工具，那么大语言模型呢就去通过这个 tools 去调用这个工具。调用完工具之后呢，工具把这个结果呢再返回给大语言模型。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实际上是调了2个工具，刚才调用了一个 sum 工具，然后这个后面呢还调用了一个square root 工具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刚才这个 sum 工具调完了之后，它还做了一个返回结果的一个处理啊，返回结果的处理。然后呢，这个返回结果是谁提供的呢？是工具的执行结果提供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又调用了第2个工具叫 square root。那么这个 square root 呢，传递了一个参数，就是这个4756
950375565这个参数。然后呢，这是谁调用的呢？当然也是大语言模型调用的。然后呢，它就调用工具，工具就执行，执行的过程当中呢，执行这个方法得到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得到的结果就是它。那么这个是由谁来发起的这个绘画信息呢？这个就是 execution result， 那就是我们的工具发起的执行。好，工具发起完执行之后呢，然后在这个地方它就最终又交给这个大语言模型，大语言模型把2个工具的这个 result 呢给它组装起来了啊，组装起来之后呢，再组装成完整的这个自然语言的结果，再返回给我们的用户。所以这是整个的一个流程。